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9月24号。今天的经文是91篇，诗篇91篇第1节到第6节，14节到16节。耶利米书第24章第1节到第10节。路加福音第9章第43节 B 到48节。中文跟台语的经文是44节到48节。今天要跟大家讨论的主题是谁最大？最近台湾各地方政府都在选举，而且已经登记展开了。这当中除了爆出所谓的论文诚信的问题之外，最近又歪楼候选人点燃了这个另外一个战场，谈到学霸，谈到学校排名或是优秀与否，这当然也涉及到一个公私立学校的认知差异，学校的排名是不是重要等这种价值观的论证。好像过去一直听过有人一直在强调说自己是某某大学毕业的，他们在讲这个的时候就觉得他们好像高人一等。其实这样的说法在牧师在美国牧会的10几年当中，在台美人当中，其实也有一些人持这样的一种态度。什么样的大学毕业的校友，其实不应该是重点。做人的品格有没有服务的真心诚意才是重点。如同耶稣基督在评论经学士、法利赛人，他们喜欢穿得非常夸服的服装，站在路口给人家请安，又喜欢去宴会站着大位而坐，但是耶稣基督教导却完全不是如此。耶稣基督说，宁可让人来请你到上座，也不要坐在上座的时候让人家请你离开大位。人必须要有谦卑服侍的心，要有服侍众人的心志。上帝让耶利米看到异象，异象里面呢有2篓的无花果，其中有1篓是完好而可口的无花果，另外1篓呢，则是不能吃的无花果，又烂。上帝这样说：我上主，以色列人的上帝，要把那些被掳到巴比伦的人当作好无花果，宽待他们。我要特别看顾他们，带他们返回这块土地。我要建立他们，不是拆毁他们；我要栽培他们，不是要拔除他们。我要使他们有信心，承认我是上主。他们要做我的子民，我要做他们的上帝，因为他们将一心一意归向我。就如同过去牧师一再的与兄姐分享的这个概念一样，上帝透过先知的预言，目的呢不在于毁坏，而是要让他们有机会来回心转意。上帝要再一次的栽培以色列人，不是为了要拔除他们，但是必须要有信心，必须要愿意回转向上帝。那些不回头的人呢，就是心里刚硬的人呢，
就会如同上帝告诉耶利米先知的话说道：至于犹大王西底家以及他左右的官员和残存的耶路撒冷人，无论是留在这里，或是逃到埃及去的，我上主要把他们当作坏到不能吃的无花果。我要使他们遭遇大灾难，让万国的人看了都惊骇。在我流放他们的地方，被人讥笑、讽刺、戏弄和咒诅。我要用战争、饥荒和瘟疫消灭他们，在我赐给他们和他们祖先的土地上，一个也不留存。西底家王以及那些官员们呢，他们没有谦卑、诚心实意的服侍上帝，没有这样子来服侍众人，却是违背了上帝的旨意，因此要遭受到大灾难，就如同那一篓不能吃的无花果一样。人是软弱的，很常是喜欢争大位，或许是因为需要自我肯定吧。除了西底家王和官员们如此，以色列人如此，法利赛人、经学士如此以外，其实耶稣基督的门徒们也曾经这样彼此互争大位。圣经告诉我们，耶稣基督对门徒的教导。圣经说，门徒们在争论究竟谁是他们当中最伟大的。耶稣知道他们在想些什么，就叫一个小孩子来，让他站在自己的旁边，然后对他们说：那为了我的名接待这小孩子的，就是接待我；那接待我的，就是差遣我来的那一位。你们当中谁是最微不足道的，谁就是最伟大的。在这里的小孩子代表是没有能力的，需要别人帮助的人，是我们所谓的弱势者，就是目前选举当中歪了楼所在说那一些原本没有机会好好受到教育，而就读私校甚至夜间部，认真求上进可敬的人们。耶稣基督说，要能够接待那一些弱势者才算是伟大的，因为接待那软弱就是接待耶稣基督，接待耶稣基督就是接纳那一位差遣耶稣基督的上帝。就如同在选举的这样的过程当中，强调自己是学霸，甚至批评鄙视别的私立学校或是夜间部的这些人，这样对待所谓的弱者，能够成为一个诚心诚意的服侍者吗？基督徒所看重的应该是什么呢？我们是要看重地位，看重学位，这样就能够表现自己很伟大吗？这样就能够成为一个好的服侍者吗？或是民选的官员？当大家都在谈论这个学位啊、学霸的问题的时候，有一位在卫福部疾病管制署副署长罗义军医师一再的被提起，
他被提起的原因不是因为他很骄傲，他很有学历或是怎样，而是因为他很谦卑。他曾经担任马拉维外交医疗替代役的阿兵哥，他为了当地的艾滋防治付出的心力。而谦卑的他，其实在中学就已经越局升学了，就算是就读台大医学院，也提早1年毕业。他是标准的在众人口中的学霸，但是从来不曾听他夸耀自己的学历、自己的地位。他甚至放弃高收入的这个职业医师生涯，投身在我们台湾国家防疫的工作，为了要守护国人的健康。这一位基督徒的罗副署长，真是耶稣基督口中伟大的人，也正是我们要学习的一个对象。诗篇91篇第1节到第6节，第14节到第16节。凡向至高者寻求安全，住在全能者荫庇下的人，都可以向上主说：你是我的避难所，是我的堡垒，你是我的上帝，我信靠你。他要救你脱离一切隐患，脱离一切致命的瘟疫。他要用翅膀庇护你，在他的看顾下，你一定安全。他的信实要保护你，黑夜你不必畏惧危险，白天你也不必害怕攻击。你不必畏惧黑夜的瘟疫，也不必害怕正午的灾害。上帝说：我要拯救爱我的人，我要保护敬拜我的人。他们求告我，我要回答。他们在患难中，我要与他们同在。我要拯救他们，使他们得光荣。我要使他们享长寿，我要拯救他们。求主帮助我们领受你的呼召，成为你忠心的仆人，学习谦卑，不骄傲，不求高位，只求你对我们的肯定与接纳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